有一瓶啊，39这一瓶，39块9，你直接买一套69米，但一定要买一套这链接。这小布丁亲，我不是给你指了吗？亲，刚才我不是给你指了亲，你还找不到，咋办？找不到没办法呀。看，这新日期啊，姐们，保湿提亮就这个水儿，你要没有买过的话，先买一瓶也可以，也可以一块买2瓶都可以，你自己选择，亲们。反正2瓶更划算，省10米，单独买会贵一点点。你看自己选，你要买一套就买1号链接，你要买水的话买2号链接。啊，这就保湿提亮的，让熬夜发光，让素颜变美的亲们。我自用款哈，小分子亲啊，你得知道我啥是小分子，看没有？看没有？小分子的话，直接渗透到咱皮肤底层了，给咱补水的，它能补进去水，所以说哈，让咱脸 Q 起来、弹起来、润起来的。就哪怕咱脸松垮垮、体某拉筋某痣、干纹、细纹、台多纹、法令纹、川字纹，它可以对抗岁月啊。你大干皮啊、砂漠肌啊、超油的皮肤你也可以用啊，敏肌啊，你都可以用。为什么？它里面没有糊怼，没有疤怼，它没有狠活期，没有黑科技，没地儿结喷，日本的，看没有？没有糊怼期，没有疤怼，没有狠活期，没有黑科技，日本的，用一个放心。俺们一瓶都100毫升，100，姐们，水乳都100啊，水和乳都100。所以说我真的自用款，孩子睡了，姐们是受时差哈。日本现在10点半了，日本现在已经10点半了呀，多快呀！茶都到了，很快。我买的面膜都半个多月了没到，是吗？面霜，你问客服亲，咋回事啊？你问客服，要不你给我发啥，让我帮你联系一下也行，能找到我吧？你给我发信息也行，我帮你把你单号给我，帮你查一下。孩子睡了呀，俺家孩子上班早，起来早，真的，他可累了。俺家孩子他爸起得早，看你家大郎哥现在，看见没有，大郎，是不是睡着了？睡得可香了，能看吗，姐们？男人，你和老公没有生孩子呀？生了一个，姐们，生了一个小男孩，叫薛泰罗。啦啦啦啦啦啦啦，看没有？我的叫椅子哥亏不亏？老铁们，我起个外号叫椅子哥亏不亏？不亏他吧，老铁们，是不是？椅子哥不亏吧？外号椅子哥，我会不会想家呀？哎呀，也不怎么想了吧，来12年了，有剪头发，马上剪，他星期6去剪头发，约的是星期6。他剪个头可贵了，姐们，他剪个头990多日元，1万日元。他剪个头每次剪个500块钱，该剪头了，那头发白头发。也可不容易了，一个男人真的每天这样睡觉，你看着挺心疼人的，是不是？但又想想吧，也挺气人的。两人都挺委屈了吧？长年累月这样睡，9年了哈，一直这样睡，哟，就这样睡一夜啊，睡不到一夜，睡到几点呀？睡到现在几点？现在10点半，睡到12点，有睡到12点半，有睡到1点，有睡到2点，有睡到3点。但是睡醒以后都不再睡了哈，就该去洗澡了。洗完澡了开始打电脑了，又坐那开始工作了。要再累的话再睡一会儿，眯一会儿。从来早上不用你叫他，上班从来不用你叫，4、5点准时起床，从来新6天从来不睡懒觉，没有睡过一次懒觉，从来没有说睡到自然醒过，没有。在这么多年啊，基本都是3、4点、4、5点就开始打电脑了，永远都工作。春节放假1个星期，放假10天，往那一坐，就这样，给正常人一模一样，真的就感觉他是个铁人，也不知道累，也不知道困，就睡觉就睡4个小时、5个小时。哎，关键人家这样做一夜还能明天正常上课，因为他老师嘛，他要站一天，他要说话的呀。
老铁，你想想，真的特别服人家身体啊，亲们，这点咱不服真不行，我真的挺服他这点的。牛人，真的，一般人200人你真做不到这个，做不到，真做不到。你看人家，长年累月还坚持。哎呀，人家脖子应该也疼啊，咋不疼啊？疼吧？你看他坐一会儿，他也这样，中间也会醒，再换个姿势。比如说他想换个姿势，俺俩老又这事吵过好多回了，真的。叫轻他骂你啊，叫轻了他不起来，你叫狠的话他骂你呀。因为光叫他，哎呀，大郎，大郎起来了，大郎起床了，大郎，你叫吧。大郎，狼起床了，哎，起床了。你把我估计敌人也叫不醒他，敌人估计都叫不醒你们，真的没有办法。来，亲直播间有用过咱牙膏，老铁，你直播间有没有牙黄、牙垢、牙渍的人？刷好多年，牙还是黄，还是口气，一点变化没有？有没有？亲们扣1。我给你介绍一个好牙膏，日常价格咱家3支37的这牙膏，日本的美德洁喷，一支牙膏110克，美德洁喷，看没有？咱家牙膏哈，就说你有牙黄，你有牙垢，你有牙渍，平常男人爱吸烟，爱喝浓茶，爱喝咖啡，老铁，它去黄去渍，你有口气口臭啊，它清口气啊，而且咱牙膏一定要认标，绿标，绿标干啥去们？绿标都是它里边没有狠活气，没有黑科技，所以咱们用一个放心。说孕妇啊、宝妈呀、3岁以上宝宝都可以用。普通牙膏亲，它是不是白色的膏体都是白的？但咱们这牙膏里边是黑颜色的亲，看到没有？你看有个里边有个布灵布灵的，看到没有？自己看，你看它有布灵布灵研磨颗粒，会把咱牙东西啊、牙垢给它磨掉，所以它以黑治黑亲，以黑吸黑，告别咱们大黑牙、大黄牙的。所以牙膏是个生活日用品，牙膏是个消耗品，牙膏亲是个必需品。上到老人，下到小孩都要刷牙。咱刷那么多年牙了，牙还是黄，还是口气，还是口臭，没有什么大变化。咱们换个牙膏试试，货比3家。收到货以后啊，先打开这支正装去体验，你用好用，把3支留下来啊。你不想要了，不管什么原因，你说敏敏的找客服啊，敏敏的，你把这1支用了，咱们当朋友了，把那2支给我飞回来就可以了。只要险再有7.5，亲们啊，咱们售前有服务，售后有保证，亲们，所以说你现在只要放心的去下单就可以了啊，去试试体验一下啊。所以因为牙膏哈，生活日用品、消耗品、必需品，天用的东西，是不是啊？上到老人，下到小孩都要刷牙，刷那么多年牙了，咱的牙还是黄，还是口气，还是口臭，一点变化还没有，你就不要照着一个牌子很用了，咱们换个牙膏去试试，货比3家，对不对啊？好用就回购呗，不好用你给我飞回来。是不是你有啥损失？你得去下单亲啊，去试试咱们家这个牙膏，亲们，3支39啊，3支39，冬天也这样穿，亲们，冬天亲也这样穿的啊，冬天也穿个短袖啊，冬天也穿短袖啊，也是啥不穿，坐这儿坐一夜，关键是人家不冷，你不用盖被子，关键人家还不感冒，牛不牛？你就服到这点儿。冬天冷不冷？冬天肯定冷啊。坐这儿坐一夜，就这样穿短袖，你别信，你关注我试试。冬天我给你这样直播，冬天也这样，穿完短袖往上一坐，坐一夜，啥也不穿。关键你还不感冒，你还不累，明天早上正常去上班，牛。这点所以说，这点我挺服他。一般人200人你练，一时半会儿你也练不成，真的，想练不到，你练不成啊！你也别学大郎，也别羡慕大郎。咱一般人做不到。我要坐飞机，我就坐2个小时。我天哪，给我疼的呀，亲们！哇，我就坐飞机，亲我都这样睡着，歪脖子睡了1个小时。哇，他脖子也不一动啊，都哈，人家像没事一样，你这不牛吗，亲们？不行，俺俩从认识都这样。为啥？不喜欢睡床，不喜欢盖被子，讨厌盖被子。哎，我没见过长这么大还不盖被子的人，天！俺俩在过9年没有盖过被子。冬天盖啥你知道吧？冬天盖啥？冬天啥也不盖。我心疼他，我怕他感冒，我人还贱啊！我给他盖个啥去们？
我给拿小毛毯给盖上去，这么薄的小毛毯我盖上去，我还不心疼他，不管他，他一连盖都不盖，就这么牛。丽莎播着呢，姐那个林莎，这不现在在这儿呢，播着呢呀。不服吧？得服，我都心服口服，姐妹，真的，我都心服口服他了。来人用素颜霜去哈，哇，这素颜霜太多了吧？素颜霜去看没有？素颜霜哈，你去素颜霜哈抹个水儿，他衣服要不要看他衣服？要不要想看他衣服？出去穿的衬衣要不要看他衣服？你会更吓一跳。想看不想看？